你疼得挺真笑，一天不见我的那大嫂，想的我茶不思来半夜吃冰糕，两天不见亲爱的马大嫂，到晚上翻来覆去咋都睡不着，三天不见我的马大嫂，吃不好睡不好，头发胡子像白腰，手里我的皮包骨头杨柳细腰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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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头叫在面前少说那话胡吵，一不是想你马大嫂，二不是想你马姥姥，想叫我给你说媳妇，说媳妇又何必拐弯抹角，一句话说的我不想也得要，这真是那相姑所有那种心巧，日子再苦都想露脸，光棍可真是实在难熬，我一会儿问着老，求求你给我把那媳妇来找，我给你磕头把相送，我跟心结斗多操劳，你吃啥喝啥我全都包，馄饨包子和凉皮，米饭烩面和水饺，牛肉汤羊肉泡，煎饼果子和油条，这些若是不合适各大酒店随便挑，酒店不合你口味咱去到郑州吃烧烤，烤全鱼烤羊脑，羊肉串烤的嫩又焦，羊腿羊眼羊排骨，羊筋羊腱和羊腰，吃多少要多少，要多少得烤多少嘛，吃不完大包往家扫，这样给我们媳妇儿造，我活子可不怕烤腰包吗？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专业性看曲剧的微信公众平台。首先我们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再点击底部的公众号，然后输入曲剧七八，曲剧七八，记得是拼音曲剧七八，然后点击搜索，然后点击曲剧名段精选，然后再点击底部的关注，关注完之后底部有一个菜单曲剧精选，然后点击进去，这里边都是曲剧的名家名段，赶紧进来观看吧。